提手。然后背部的这个肩带其实是可以完全隐藏到这个袋子里的。快插扣也做了一个保护套。包的面部有4个口袋，1、2、3、4。最底部的这个袋子里面我配了一个应急毯，里面还配有一个包自带的一个防水罩。这个防水罩呢，一边是黑色，一边加一个亮色，所以说可以救援，也可以战术类用。还带有一个反光罩，是可以固定在这里，也可以加一些头盔啊或者是衣物。包其实还有一些小细节，你看这里都有一些挂点，但是没有用那种特别夸张的战术型的茉莉。上方也有2个挂点，这里还有一个水袋的出口。第一个包里面我放了一个这样的折叠的帽子，属于是防护类的，还有一个有阻燃功能的面罩。我把经常用的工具放在了外面，有着非常丰富的劈头。这个仓里面打开，里面有一个非常可爱的小折刀，还有一个纳利德